Xi Jinping announced his Belt and Road Initiative in 2013, and since then it has grown substantially. Now, there are 149 member countries in which China is involved with the financing and construction of large infrastructure projects. According to the World Bank, the value of projects in all sectors that are already executed, in implementation, or planned are estimated to amount to $575 billion. The name Belt and Road references the Silk Road, a corridor of exchange connecting China to the West, where goods were transported iteratively by merchants. The Silk Road of old created massive trade capitals like Samarkand and Tehran. And while Xi's Belt and Road Initiative is expressly for the development of foreign infrastructure, specifically for logistics and trade, it has also given birth to a new merchant class, Chinese entrepreneurs that make a living selling wares along Xi Jinping's new Silk Road. These small business owners and entrepreneurs are an often ignored element of China's presence abroad. They are not affiliated with China's massive state loans or infrastructure projects, and have traveled abroad of their own accord to capture the markets and countries participating in the Belt and Road Initiative. Many open shops selling consumer goods marked with the famous inscription, "Made in China." A key node of this trade network exists in Dubai, a city-state almost entirely predicated on markets and the exchange of commodities. On the outskirts of Dubai is Dragon Mart, a massive mall complex composed of highly specialized storefronts. Their wares are for sale, but also serve as a catalog for wholesale buyers to ship and retail. Dubai seems mostly unchanged by its position on this newfound Silk Road. As a state that presents a liberalized version of Islam and a state that has historically had a low tax rate, Dubai's souks have evolved into mega malls. Dragon Mart, as a node on the new Silk Road, merely found a space with low taxes to do trade. Further away from China is one of the last stopping points on the new Silk Road. Here in Douala, a port city of Cameroon, Chinese entrepreneurs have started opening shop on the Boulevard de President Amadou Ahidjo, creating what Cameroonians call a marché chinois, or Chinese market. The Chinese living in Cameroon call it their Tangrenjie, or Chinatown. Here, there exists another version of the specialized storefronts of Dubai's Dragon Mart. Unlike Dubai, where everything is clean or even sanitized, the Marché Chinois is bustling and gritty and right next to one of Douala's main bus stations. Cameroonians take buses from all over the country to buy goods and bring them back to their hometowns or villages. This is likely the last leg of the Silk Road. Douala in Cameroon is just one example of such a market. They are popping up throughout the whole world. Matt Ridley's 2010 book, The Rational Optimist, suggests that trade and the power of markets increases geopolitical stability, quality of life, and healthcare. It's likely, though, when he wrote the book, he envisioned America as the world's leading mercantile force, not China. In fact, Ridley uses China's rapid development as an example of how quality of life increases with freer markets, but never references China's role in creating new markets abroad. So how has this unseen Silk Road shaped modernity? It has opened markets to China's consumer products. These markets are often situated in countries rich in the natural resources essential to China's continued rapid development. Cameroon, for example, is rich in lumber and oil. Many agree with Ridley's precepts and argue that this is an equal trade that allows for less developed countries to develop their heavy industries while the populace can have access to cheap consumer goods that raise the quality of life. Others believe that the cheap consumer goods from China are crippling and crowding out developing industries in these countries. And furthermore, China's massive loans that fund their infrastructure projects effectively trap developing countries in a debt cycle. While I was visiting Douala, which felt like a normal bustling city, albeit underdeveloped, Cameroon was actually mired in a war for independence initiated by the country's minority Anglophone population that mainly lives in the north of the country. The war,
had been going on for almost 6 years, with no end in sight. Cameroon's president, Paul Biya, has been criticized for not being willing to negotiate with the Anglophone separatists. China's Silk Road seems to have done little to create peace in Cameroon. In fact, the trade it facilitates seems to have bolstered Biya's Francophone government to feel like it can continue to sustain this civil war indefinitely. While Douala may have become more developed with the help of Xi's Silk Road, Cameroon certainly seems to disprove the market's power to create peace. Hello，大家好，欢迎关注今日华尔街频道。这期的华尔街人物继续来说秦刚，关注他短暂的中国外长任期内的轨迹。2021年是中美关系紧张焦灼的年份，秦刚在当时出任中国驻美大使，而此前多年，秦刚在中国外交部从外交部发言人到主管新闻司，再到意外接手礼宾司。再到部长助理，直到副部长，这些位置的影响只限于外交部的范畴。而驻美大使一职让秦刚是真正彻底名扬天下。那在2022年的12月30日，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第十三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第38次会议的决议，免去了王毅兼任的外交部部长职务，任命秦刚为外交部部长，并及时生效。秦刚提前接替晋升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事工作委员会办公室主任的王毅，成为了新任中国外交部部长。2023年1月2日，秦刚蹦调回国，1月5日被正式免去了驻美大使的职务。2023年1月15日，秦刚在中国天津市当选第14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的代表。同年3月12日，56岁的秦刚当选为国务委员，晋升副国级，成为了当前最年轻的党和国家的领导人。秦刚上任外长放的第一把火，应该是烧向了外交部的内部。2023年1月9日，还是中国媒体澎湃新闻是率先报道说，经过他们的调查和查询，发现原任中国外交部新闻司副司长的赵立坚已经调任外交部边界与海洋事务司副司长。此前，赵立坚是外交部新闻司的副司长，随后出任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是以强硬的战狼风格著称，他突然被调任中共外交部边界与海洋事务司副司长，被认为是假平调真贬官。对于这番人事调动背后的缘由和意义，外交部也没有公开的解释。有人认为这次的调任表面看是行政级别相同的平调，但实际上就是被降职，认为可能是因为赵立坚的妻子汤天如的言行引发了高层的不快。汤天如不但常在社交平台这个晒恩爱，在2022年的12月，更是在微博发文表示买不到退烧药，感到无助，这被许多网民吐槽。赵立坚被调任之后，当时的汤天如曾借微博账号叫大葱和臭丫头发文说，牢记使命，不忘初心，砥砺前行，荣辱不惊。到了同年的3月，赵立坚才重新回到这个公众的视线。有一个微博用户叫可爱多赵蜀黎，当时发布了一段赵立坚在广西巡视的影片和几张照片，指出近期赵立坚在广西东兴市巡视边海防一线，独自入境帮界碑刷补油漆。这个画面对比赵立坚在一些爱国小粉红群体里受欢迎的程度，显得有点凄凉。一位中国时事观察家向今日华尔街频道透露中国的外交部内部从来不缺争斗，有着中国外交教父之称的钱其琛，其资格老，能力强。在1988年的4月，他接替吴学谦出任外交部部长，1991年被任命为国务委员兼外长，1993年出任副总理兼外长。在李鹏的10年总理任期中，钱其琛整整担任了10年的外交部部长。70岁的钱其琛依然在朱镕基的内阁中留任国务院的副总理，并依然是主导着当时中华人民共和国外交及其他相关事务。中国外交也正是在钱其琛的这个苦心经营下，才走出了1989年六四的阴霾而成功突围。即便这样的外交人才也有另一面，当时性格突出、能力比较强的
外交部副外长刘华秋则一直受到前级称的排挤，并在1998年3月并被免去副部长的职务。前级称对待刘华秋的态度啊，表现了他狭隘的一面。不少外交部的人都被视对这个被视为外交教父的前级称还是有意见的，而刘华秋这边则获得李鹏的支持。刘华秋后来在中美危机上也扮演了特别的角色，获得信任。在2000年的9月，刘华秋接任中央外事工作领导小组办公室和中央国家安全工作领导小组办公室主任。刘华秋呢，是把外事办扩大和提升，成为了国家安全战略的延伸，成为了一个国家的战略性安全机构。而外事办主任啊，相当于美国的国家安全顾问。后来呢，外事办的杨洁篪和王毅也扮演了类似的角色。话再说回赵立坚，为何赵立坚突然被调任的这个谜底啊，或许在赵立坚被调任的半年之后，有了一个不能被明说的答案。在2023年的7月上旬，当时秦刚消失于公众视线后的半个月，各种传言不断，《寻秦记》这出戏啊，也是刚刚上演。出乎意料的是，赵立坚的妻子汤天如在微博上是连续有两则贴文引来了热议。汤天如在7月10日借由大葱和臭丫头账号接连发了两则网文。第一个是啊，今天是个好日子，借发小视频一用，并附上赵立坚之前在公开场合的多段影像。10个月1小时之后，汤天如又发了第二则贴文，并附上了一幅锦旗的图像，旗面上镶着这个称赞赵立坚是为人正直、为国为民的好官的字样。当时有中国网民嘲笑戏谑这个赵立坚的妻子啊是落井下石，幸灾乐祸。而在秦刚被查证宣布免去外长的职务之后，这个账号大葱和臭丫头却格外的安静。最新的一条贴文啊，停留在了7月19日。消息是，这个账号的微博会员升级为 VIP 6等级。汤天如是赵立坚的妻子，也算是外交部官员家属。他是否知道一些外交系统内部没有被公开的关于秦刚的消息呢？再说回秦刚，秦刚呢，作为中国外长的高光时刻之一，绝对是2023年中国两会。在2023年3月7日，秦刚作为当时的中国新外长，在全国两会外长记者会上首次公开亮相。强调台湾问题是中国核心利益中的核心，中美关系第一条不可跨越的红线，还特地的拿出了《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引用序言说，台湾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神圣领土的一部分，完成统一祖国的大业，是包括台湾同胞在内的全中国人民的神圣职责。秦刚手捧一本红色的中国宪法，在当时还成为了轰动一时的新闻照片。不过，在中国啊，上一次有国家领导人手捧宪法大声朗读，下场是比较惨的。在1967年的8月5日，当时刘少奇在中南海受到残酷的批斗，批斗会结束之后，刘少奇被押回办公室，他拿出一本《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抗议，说道："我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主席，你们这样做是在侮辱我们的国家。我个人也是一个公民，为什么不让我讲话？宪法保障每一个公民的人身权利不受侵犯。"在一年之后，1968年10月18日啊，中共中央专案审查小组周恩来、江青、康生还有谢富治等人出版的《关于叛徒内奸、公贼刘少奇罪行的审查报告》出炉啊，是这个手拿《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朗读的结果啊，是令人震惊的。此外，秦刚在记者会上还回应了对中国“战狼”外交的看法，他说："记得我刚到美国任大使时，美国的媒体惊呼‘中国战狼来了’，现在我回来当外长，又不给了我这个账号。"这个称号，所以我还真若有所失。其实所谓的战狼外交就是一个话语陷阱，制造这个话语陷阱的人要么不懂中国和中国外交，要么无视事实，别有用心。此外啊，在这个记者会上还有一个小细节，就是秦刚在这场记者会上是一头黑发，有染发的痕迹。关于中国领导人染发， BBC 在10年前有报道研究过啊，中国领导人为何热衷于染发，似乎是在中共形象政治学里啊，权力似乎是和领导的黑发有着十分微妙的关系。之前《华尔街日报》也有一篇评论说啊，染发对于有影响力的元老来说啊，实际上已经成为一种需要啊。不过到习近平任期之后，关于染不染发在他的这个身上的体现又有所不同，这里啊就不详细展开说了。那从秦刚在2023年3月在两会记者会上首次亮相，首捧中国宪法的6月20日、25日最后一次出现在公开场合会见越南外长裴金山，秦刚的消失是没有任何征兆。
2023年7月11日，中华人民共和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在例行记者会上答记者问时宣布，秦刚是因为健康原因将不会出席在印尼雅加达举行的东亚系列外长会议，由中共中央外事办主任王毅代为出席。但有记者查证发现，这段内容没有出现在中国外交部官网的文字记录上。各种传闻接着又飞了半个月。根据中国国内官媒的一致报道，在7月25日举行的第14届全国人大常委会第四次会议上，经过表决，秦刚是被免去了中国外交部部长的职位。会议决议任命王毅为外交部部长，而中国外长这个职位又回到了王毅的手里。另一名中国时政观察家向今日华尔街频道表示，从秦刚要清洗王毅变成了王毅终结了秦刚，外交部经历了一场大内斗。王毅是于2013年获任中国外交部部长，但对于王毅接任外长，当时遭到很多外交部元老们的反对，因为王毅的岳父钱家东被认为是背叛了周恩来。钱家东曾是周恩来的外事秘书，后任中国驻联合国日内瓦代表团的大使。所以观察王毅的简历他有一段做中共中央台湾工作办公室主任和国务院台湾办事务办公室主任的这个履历，长达5年，不然王毅能更早的坐上外长。秦刚接外长是57岁，而王毅接外长已经是59岁，但王毅认为这样也是一种历练，夯实了自己的履历，熬成了外长也很厉害。1983年，时任中共中央总书记胡耀邦访问日本，其在日本某场合的讲话稿就是由王毅所起草。据称，胡耀邦还对这篇稿子只修改了2处，还批语说这个稿子写得很好。30年之后，王毅才成为了外长。对比之下，秦刚2年的时间就由驻美大使升为外交部部长、国务委员。站在王毅的角度来看，是非常看不起秦刚的。所以，王毅在秦刚的事件中扮演了拉下秦刚的主要角色，是王毅把举报秦刚的材料递交给了习近平。王毅成为外长之后，有几个外交部的人选进行培养，第一个是刘捷一，第二个是乐玉成，第三个是刘建超，第四个是刘海星。乐玉成是因为生活作风问题被举报，也是被赶出了外交部，到广电总局当一个副局长，几个月之后以年龄原因让其退休。而刘捷一呢，业务能力强，进行了长期培养，担任了台办主任，业务能力为人处事都很不错。据说他没有当上外长的一个原因就是刘捷一他的头发不够多，长相不符合中国外交部长这个国家形象工作。到后来秦刚的垮台，实际上外交部在王毅的手中就灭掉了3个部长和部长人选。现在王毅回归主管外交部，可见王毅已经把外交部变成了他的独立王国。至于秦刚呢，当了外交部长之后对于习近平一方面是毕恭毕敬，而对自己的下属、自己的部下则是极其嚣张，准备是大肆清理王毅的嫡系。原来王毅安排的那些副部长人选、司局长人选、大使人选，秦刚都要自己来布置，这造成整个外交部人心惶惶。有的人是急于升官巴结秦刚，有的人则是准备各种材料要举报秦刚，这等于是外交部进行了一场大内斗。结果这个最后是利用秦刚、傅小田的材料作为一个突破口，列举秦刚的生活作风、工作作风都有问题，甚至还有人举报说是秦刚为了搞好和美国的关系，不惜出卖中国利益，特意向布林肯示好。还有人举报秦刚的经济问题，很多事情积累在一起，爆发了一场从秦刚清洗王毅到王毅终结秦刚的大内斗。外交部的问题不是没有人才，而是它是一个长期封闭的系统，使得外交部成为一个独立的王国。现在习近平可能是暂时屈服于外交部独立王国的势力，但这也可能给另一场清洗埋下伏笔。习近平会不会在酝酿对于外交部真正的大改组？这个改组什么时候能完成？以什么样形式来完成？没人知道。好了，以上就是今天华尔街人物的所有内容。更多资讯可以关注六度简报网，网址是6dubrief.com。在上面各位可以订阅各类符合您喜好的简报新闻，有免费套餐，也有更加专业的付费套餐供大家选择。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个节目再见。金融时报，美国科学家再获核聚变能量突破。法广，金融时报8月6日消息，在核聚变反应中获得了净能量增益，这一结果应该使人们更加乐观地认为，在实现无限零碳能源的梦想方面正在取得进展。
自20世纪50年代以来，物理学家们一直试图利用为太阳提供能量的核聚变反应，但直到去年12月，还没有任何研究小组能够从该反应中产生比其消耗更多的能量，这种情况也被称为点火。金融时报说，据三位了解初步结果的人士称，位于加利福尼亚州的联邦劳伦斯·利弗莫尔国家实验室的研究人员去年首次实现了点火，他们在7月30日的实验中再次实现了这一突破，产生了比12月更高的能量输出。该实验室证实其激光设施再次实现了能量增益，并补充说正在对结果进行分析。该实验室补充说，自2022年12月在国家点火装置上首次演示聚变点火以来，我们一直在继续进行实验，研究这一令人兴奋的新科学机制。在7月30日进行的实验中，我们在国家点火装置上重负了点火。按照我们的标准做法，我们计划在即将举行的科学会议和同行评审的出版物上报告这些结果。据这个报道解释，核聚变是将两重氢同位素，通常是氘和氚，加热到极高温度，使原子核融合，释放出氦和以中子形式存在的大量能量。尽管许多科学家认为核聚变发电站还需要几十年的时间，但该技术的潜力却不容忽视。核聚变反应不排碳，不产生长寿命的放射性废物，理论上一小杯氢燃料可以为一栋房子提供数百年的电力。研究最广泛的方法被称为磁约束，它使用巨大的磁铁将燃料固定住，同时将其加热到比太阳还高的温度。而 NIF 采用的是另一种方法，即惯性约束，即像一个微小的燃料囊发射世界上最大的激光，引发内爆。核聚变能是一个伟大的希望，但现在它对于全球暖化没有帮助。南华早报。自1960年代以来，核聚变作为可行能源来源的追求一直在进行。许多科学家认为商业规模的聚变能源只有10年左右的时间，但进展缓慢，目前还不清楚聚变能源何时能成为现实。法国的国际热核聚变实验反应堆 ETER 迄今已耗资约200亿美元，预计将于2035年左右投入运营，但即使如此，它也只是一个实验性的项目。虽然聚变能源作为一种清洁且无限的能源来源具有潜力，但越来越多的人担心花费数十亿美元用于其发展是否更好的投资于已被证明的技术，如太阳能和风能。应对气候变化并过度远离化石燃料的迫切性引发了关于聚变能源是否能及时产生重大影响的问题。怀疑论者认为聚变能源在防止气候变化方面将发挥边缘作用。可持续性顾问 Matt Orsak 质疑聚变能源是否能成为实际的能源来源。科学作家 Philip Ball 则认为聚变能源不会及时拯救地球免于炙烤。国际原子能机构IAEA 承认了技术挑战和在实现聚变能源之前对基本现象的更好理解的需求。投资者经常会收到关于聚变能源突破的乐观消息，但这些被视为向投资者发出的信息，而不是现实的承诺。花费数十亿美元用于聚变研究的资金可以更好地用于开发已经被证明的可再生能源，如风能和太阳能。虽然聚变能源可能在未来具有潜力，但目前并不被视为应对气候危机的可行解决方案。应该将努力集中在加快可再生能源的发展，以赢得实现聚变能源所需的时间。核聚变研究取得突破，美国实验室首次实现净能量增益。 BBC 2022年12月14日，美国科学家宣布核聚变和融合研究取得重大突破，首次实现了聚变反应的净能量增益，即从聚变实验中产生的能量多于引发反应的能量。几十年来，物理学家一直在研究该技术，因为它有望成为近乎无限的清洁能源的潜在来源。但专家们称，在核聚变能为普通家庭提供能源之前，还有一段路要走。该实验在加州的劳伦斯利佛摩国家实验室 LNL 的国家点火设施 National Ignition Facility 中进行。劳伦斯利佛摩国家实验室主任金·布迪尔 Tim Budo 博士表示，这是一项历史性的成就，在过去60年中成千上万的人为这项努力做出了贡献，我们需要真正的远见才能走到这里。核聚变反应与太阳和其他恒星释放能量的原理相同，因此被科学界称为小太阳，也被誉为能源领域的圣杯 Holy Grail。 其工作原理是使用192台激光器将氢燃料球加热到超过1亿摄氏度，并施加逾1000亿倍地球大气气压的压力，使氢原子聚变并释放能量。它与核电站目前采用的核裂变技术相反，在核裂变中重原子分裂成较轻的原子，该过程会产生大量有辐射的废料。核聚变产生的能量更高，而且只会产生少量的放射性废料，并不会产生温室气体排放，因此不会导致气候变化。但其中一个挑战是迫使元素在一起聚变需要非常高的温度和压力。此前没有任何实验能够产生比使其工作所需的能量更多的能量。位于加州的国家点火设施耗资35亿美元 ,28.5 亿英镑。
在宣布这一突破时，美国国家核安全局负责国防项目的副局长马文·亚当斯 Marvin Adams 博士说，实验室的激光器向目标输入了 2.05 兆焦的能量，然后产生了 3.15 兆焦的聚变能输出。牛津大学物理学教授詹卢卡·格雷戈里 John Luca Gregory 教授说，今天的成功有赖于美国、英国和世界各地许多科学家所做的工作。随着现在实现了点火，不仅核聚变能源被解锁，而且通往新科学的大门正在打开。伦敦帝国理工学院 Imperial College London 等离子体物理学教授和惯性聚变研究中心联合主任杰里米·奇顿 Jeremy Chittenden 称，这是一个真正的突破时刻，他证明了长期追求的目标及核聚变的圣杯确实可以实现。他说，关于人类多久可以看到核聚变被用于发电的问题，劳伦斯利佛摩国家实验室主任布迪尔说，目前仍然有重大障碍，但是通过共同努力和投资，对基础技术进行几十年的研究，我们就可以建造一座发电厂。目前主要的障碍包括降低成本和扩大能量输出的规模。我们离核聚变能源的未来有多远？ BBC 科技事务编辑丽贝卡·莫雷勒 Rebecca Morrell， 他们在这个实验中产生的能量是很小的，只够烧开几壶水，但它所代表的意义是巨大的，这使我们向核聚变动力的未来又进了一步，但在这成为现实之前仍有很长的路要走。这项实验表明科学原理是可行的，在科学家们甚至可以考虑扩大其规模之前，它需要重复和完善，并且其产生的能量必须得到显著提升。这项实验已经耗费了数十亿美元，核聚变并不便宜，但对清洁能源来源的承诺肯定会成为克服这些挑战的一大推动力。核聚变的维基百科：原子核的聚变反应。核聚变英语 nuclear fusion， 台湾称为核融合，又称融合反应，是指将两个较轻的核结合而形成一个较重的核和一个极轻的核或粒子的一种核反应形式。在此过程中，物质并没有守恒，因为有一部分正在聚变的原子核的物质被转化为光子能量。核聚变是给活跃的或主序的恒星提供能量的过程，两个较轻的核在融合过程中产生质量耗损而释放出巨大的能量，两个氢核在发生聚变时虽然因它们都带正电荷而彼此排斥，然而两个能量足够高的核迎面相遇，它们就能相当紧密地聚集在一起，以致合力能够克服库伦斥力而发生核反应，这个反应叫做核聚变。举例，两个质量小的原子，比方说两个氘原子，在一定条件下如超高温和高压，会发生原子核互相聚合作用，生成中子和氦三，并伴随着巨大的能量释放。原子核中蕴藏巨大的能量，根据智能方程 E 等于 MC2 原子核致净质量变化，反应物与生成物之质量差造成能量的释放。如果是由重的原子核变化为轻的原子核，称为核裂变，如原子弹爆炸；如果是由较轻的原子核变化为较重的原子核，称为核聚变。一般来说，这种核反应会终止于铁，因为其原子核最为稳定。1920年，亚瑟·爱丁顿提出氢氦聚变可能是恒星能量的主要来源。在欧内斯特·卢瑟福的核善变实验基础上，马克·奥利芬特于1932年完成了氢同位素的实验室聚变。1930年代，汉斯·贝特提出了恒星核聚变主循环的理论。1940年代初，作为曼哈顿计划的一部分，开始研究用于军事目的的核聚变。1951年，在核试验中完成了核聚变。1952年11月1日，在常春藤麦克氢弹试验中首次进行了大规模核聚变。最早的人工核融合技术在氢弹上得到体现。1950年代，人类开始研究用于民用目的的受控热核聚变。核聚变将诸如氢原子核一类的较轻的原子核结合形成较重的原子核。原子核带正电，故库伦力会阻碍原子核的结合。克服库伦势垒需要大量的能量。氢核所带的电荷少，因此它们聚变时需要克服的势垒越小，释放出的能量就越多。随着原子核质量的增加到一个临界点时，聚变反应所需克服的势能大于反应放出的能量，即没有净能量产生。这一临界点是镍62。氘核与氚核是核聚变的最佳燃料，它们都是氢原子核的重同位素。由于中子与质子比相对较高，它们的势垒也就较小。电中性的中子通过核力使得原子核中的核子紧密地结合在一起。氚核的中子与质子比，两个中子一个质子是稳定原子核中最高的。增加质子或减少中子都会使得克服势垒所需的能量变多。一般条件下，氘核与氚核的混合态不会产生持续的核聚变。由于核子之间的距离小于10飞米才会有合力的作用，因此核子必须靠外部能量聚合在一起。就算在温度极高密度极大的太阳中心，平均每个质子要等待数十亿年才能参与一次聚变。要使聚变能够实际应用，
原子核利用率必须大幅提升，温度提升到或施加极大的压强，实现自持聚变反应并获得能量增益的关于密度和压强的必要条件就是惯性局限融合。这一判据自1950年代氢弹爆炸成功而闻名，而在地球上实现惯性局限融合十分困难。发生条件，如果要进行核聚变反应，首先就必须提高物质的温度，使原子核和电子分开，处于这种状态的物质称为等离子体。顾名思义，核力是一种非常强大的力量，而其力量所及的范围仅止于十十至十十三米左右。当质子和中子互相接近至此范围时，核力就会发挥作用，因而发生核聚变反应。但由于原子核带正电，彼此间会互相排斥，所以很难使其彼此互相接近。若要克服其相斥的力量，就必须适当的控制电浆的温度、密度和封闭时间、维持时间，此三项条件缺一不可。由于提高物质的温度可以使原子核剧烈转动，因此温度升高，密度变大，封闭的时间越长，彼此接近的机会越大。由于电浆很快就会飞散开来，所以必须先将其封闭。用来使电浆封闭的方法有许多种，太阳内部是利用巨大重力使电浆封闭，而在地球上则必须采取别的方法，磁场的利用便是其中一种。当电浆带电时，电荷被卷在磁力线上，因此只要制造出磁场就能够将电浆封闭，使它们悬浮在真空中。核聚变的研究历史。1920年亚瑟·爱丁顿提出氢氦聚变可能是恒星能量的主要来源。1932年马克·奥利芬特在卢瑟福的核善变实验基础上完成了氢同位素的实验室聚变。1930年代汉斯·贝特提出了恒星核聚变主循环的理论。1940年代初用于军事目的的核聚变研究被列入曼哈顿计划。1951年美国实施温室行动，在核试验中完成了人类首次的核聚变。1951年5月莱曼·史匹哲提出仿星器概念，此后至60年代仿星器一直是核聚变能研究的主流装置，直至苏联提出了比仿星器更高效的托卡马克概念，关于仿星器的研究才被搁置。1952年11月1日美国在常春藤麦克的氢弹试验中首次进行了大规模核聚变。1950年代早期马克奥利芬特在澳洲国立大学成立了至今依旧活跃的等离子体核聚变研究设施 HENF。目前人类已经可以实现不受控制的核聚变，如氢弹的爆炸，也可以触发可控制核融合，只是输入的能量大于输出，或发生时间极短。但是要想能量可被人类有效利用，必须能够合理的控制核聚变的速度和规模，实现持续平稳的能量输出，而触发核融合反应必须消耗能量约一亿度。因此人工核融合所产生的能量与触发核融合的能量要到达一定的比例才能有经济效应。科学家正努力研究如何控制核聚变，但是现在看来还有很长的路要走。目前主要的几种可控制核聚变方式，即脉冲功率设施、激光约束、惯性约束、核聚变、磁约束核聚变、托卡马克。2005年，部分科学家相信已经成功做出小型的核聚变，并且得到初步验证。首个实验核聚变发电站将选址法国。根据2014年2月12日英国科学期刊《自然》电子版，美国能源部所属国家研究机构劳伦斯利弗摩尔国家实验室的研究团队首次确认，使用高功率雷射进行的核融合实验，从燃料所释放出来的能量超出投入的能量。2014年10月，洛克希德·马丁宣布发明小型核融合反应炉，100兆瓦特反应炉缩小至7乘以10英尺大小，于一年之内能进行测试，10年内能正式运转。大部分科学家对此声明表示怀疑，其小型反应炉与世上任何反应炉构造都不同。目前世界上最大的实验性托卡马克反应炉是法国南部正在建设中的国际热核聚变实验反应堆。2020年7月，该项目正式启动机器组装阶段，截至2022年7月。据实现首次等离子体放电所需的工作已达成 77.1%， 预计将于2025年12月进行首次测试。2019年11月，美国洛斯阿拉莫斯国家实验室正在进行一项等离子体线性实验 PLX， 旨在结合目前两种核聚变方式之所长。2018年11月，中国科学院合肥物质科学研究院等离子体物理研究所宣布在合肥综合性国家科学中心的全超导托卡马克核聚变实验装置实现一亿度等离子体运行。2021年5月 ,EAST 创造新的世界纪录，成功实现可重复的 1.2 亿摄氏度101秒和 1.6 亿摄氏度20秒等离子体运行，
将一亿摄氏度20秒的原纪录延长了5倍。2022年12月，美国能源部宣布，劳伦斯利佛摩国家实验室科学家首度达成能量净增益，即在核融合反应达成产出的能量远高于引发反应所使用能量，将有助发展洁净能源。